大家好，这里是怪罗 TV， 欢迎大家收看本期节目。今天要和大家讨论的是，为什么女性寿命比男性高？大家肯定都听过，在每个国家，女性都是比男性活得更久。为了应对这个不愉快的事实，男人们都喜欢回答，那是因为我们必须忍受女人。虽然这听起来很幽默，但这可不是女性比男性寿命更长的原因。事实上，直到20世纪初，男性和女性之间的死亡率差距才变得如此惊人的。我们可以先看下13个发达国家1800年至1935年之间出生的人其死亡率数据图。图中 X 轴为年龄，Y 轴表示男女死亡率比例，每个出生时代都有一根带颜色的线表示。从数据图中可以看出，随着出生年份越来越高，男性相对死亡率也越高。以60岁时的死亡率做比较，在1800年和1839年之间出生的人，就是图中黑线和灰线的走势。男女死亡率比率大约在 1.2 左右，也就是说120个男性在60岁时去世，对应有100个女性在60岁时去世。在之后几年发生了急剧变化，在1880年和1899年之间出生的人，就是图中的绿线，其男女死亡率比率暴涨至 1.6， 更往后的时间，这个比率越来越大。在1920年至1935年出生的人，这个比率已经达到了令人震惊的 2.1。 那究竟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情况呢？研究发现，导致男性死亡比率高的主要原因是心血管疾病。男性比女性更容易患病，而压力是导致心血管疾病的主要原因。或许男性可以因为这个怪女性吧，因为男性或许承担着更多的生活压力。当然，原因不会只有这个，还有可能是由于性别差异反映在饮食、生活方式，甚至是遗传学上的不同。比如，男性比女性更爱吸烟，吸烟是导致男性更早死亡的重要原因之一。在这里，小怪罗奉劝广大女性同胞，珍爱男性，幸福更久。接下来看一下广大网友的精彩评论。网友甲说，因为战争，上战场的男人居多，女人居少。因为性生活，男人是付出的，女人是得到。因为生活，男人是重体力活，女人是轻功的。综上所得，男人寿命短，女人寿命长。网友乙说，我们公司把女的当男的用，男的用牲口用，能不早死吗？网友丙说，男人比女人死得早，那就应该让男的先退休，为什么还要延迟退休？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小怪罗再啰嗦一句，马上过年了，广大网友在家里可不能海吃海喝，一定要注意健康哦。怪罗 TV 提前祝大家新年愉快，再次感谢收看怪罗 TV， 更多精彩内容请订阅我们哦。大家好，这里是怪罗 TV， 欢迎大家收看本期节目。今天要和大家讨论的是，为什么女性寿命比男性高？大家肯定都听过，在每个国家，女性都是比男性活得更久。为了应对这个不愉快的事实，男人们都喜欢回答，导致男性死亡比率高的主要原因是心血管疾病。男性比女性更容易患病，而压力是导致心血管疾病的主要原因。或许男性可以因为这个怪女性吧，因为男性或许承担着更多的生活压力。当然，原因不会只有这个，还有可能是由于性别差异反映在饮食、生活方式，
甚至是遗传学上的不同。比如，那是因为我们必须忍受女人。虽然这听起来很幽默，但这可不是女性比男性寿命更长的原因。事实上，直到20世纪初，男性和女性之间的死亡率差距才变得如此惊人的。我们可以先看下13个发达国家1800年至1935年之间出生的人其死亡率数据图。图中 X 轴为年龄， Y 轴表示对应有100个女性在60岁时去世。在之后几年发生了急剧变化，在1880年和1899年之间出生的人，就是图中的绿线，其男女死亡率比率暴涨至 1.6。 更往后的时间，这个比率越来越大。在1920年至1935年出生的人，这个比率已经达到了令人震惊的 2.1。 那究竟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情况呢？研究发现，男女死亡率比例每个出生时代都有一根带颜色的线表示。从数据图中可以看出，随着出生年份越来越高，男性相对死亡率也越高。以60岁时的死亡率做比较，在1800年和1839年之间出生的人，就是图中黑线和灰线的走势。男女死亡率比率大约在 1.2 左右，也就是说120个男性在60岁时去世。